分享。这是一位8岁国小2年级的小男童，他被妈妈带来诊间，主要的困扰就是最近这2年来，一天到晚就在咳嗽，几乎他妈妈说他感冒总是医不好，看了这个医师又要换另外一个医师。那因为这个小男孩同时合并有流鼻水的症状，而且他的咳嗽的表现比较特别，所以我就给他安排做个肺功能的检查。好啦，我们用力深呼吸哦。来，开始用力深呼吸。好，用力吐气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这个肺功能的报告，这个叫做尖峰吐气流速，它只有正常人预测值的28.5%，这个是非常差的一个值。那大家可以看到第二个值叫做 FEV1， 它只有正常同年龄的小男孩的52.9%，就是一般人的一半再多一点点而已。这个代表他的气道呈现很厉害阻塞型的变化。我再拉个图给大家做一个介绍，这个三角形是依他的身高、性别、年龄来的预测值。那这个是实际上这个小男孩所吹出来的吐气流速，跟正常的预测值相差的非常的多。这个小孩很明显的，它是一种我们叫做咳嗽异形性的气喘，它既没有哮喘的病史，没有哮鸣的病史，也不会出现呼吸困难，就是单纯的咳嗽。每次在呼吸道感染，在上体育课的时候、运动的时候，就会咳得非常的厉害。那这个就是所谓的咳嗽变异性的哮喘。那这个小男孩在经过适当的治疗以后，症状已经有很明显的改善。咳嗽异形性的气喘，它主要表现是在运动、碰到冷空气，或是有呼吸道感染，或是一些特殊的药物服用之下，它会表现出长期咳嗽的症状。这种咳嗽往往超过6到8个礼拜，所以以上的症状就是请大家稍微再注意一下。先做一个筛检性的肺功能。那如果筛检性的肺功能是接近正常，或是有出现一些轻微的小气道的病变的话，你可以就让医师来评断。那这时候我个人会让病人做一些运动，做一些运动，那或是吸一些冷空气，然后再做一次肺功能。那用这个来做一个 challenge， 来做一个测试，然后再评估看肺功能是不是有出现一些阻塞性的功能障碍。事实上，日本人他们有针对老是咳不好的人做一些调查，他们觉得可能有高达42%的病人有可能潜在有咳嗽异形性的气喘，所以这方面也提醒大家多注意。谢谢。